有网友发现，55岁知名男星赵正平已经向小21岁女友求婚成功，两人将会在2024年完婚，并且将会低调举办婚礼，也会按时拍摄婚纱照。虽然两个人的年纪相差甚大，可是并不影响他们恩爱。赵正平表示，虽然他的年纪不小了，可是这也是他第一次拍婚纱照，所以该走的流程还是要走一遍的，不要给人生留下遗憾。在娱乐圈中，爱情似乎总是充满了曲折和变数，然而55岁的知名男星赵正平却用他的真诚和执着打动了小他21岁的女友，求婚成功，即将步入婚姻的殿堂。这一段年龄差距巨大的恋情将会如何绽放他的光芒？据知情人士透露，赵正平在一次私人聚会上精心策划了一场浪漫的求婚仪式，他手捧鲜花，单膝跪地，向女友表达了深深的爱意，而女友也被他的真诚所打动，含泪答应了他的求婚。这一刻，他们的爱情得到了最美好的升华。赵正平和女友的恋情从一开始就备受关注，他们的年龄差距高达21岁，这样的差距让人们对他们的感情产生了质疑。然而真爱是无畏挑战的，他们用彼此的信任和坚持证明了年龄并不是他们爱情的障碍。据悉，赵正平和女友将不会举办大型的婚礼，而是选择低调完婚，他们希望通过这种方式将更多的注意力放在他们未来的幸福生活上。我们衷心祝愿他们能够一直幸福下去，共谱一段美好的爱情乐章。的确，爱情不分年龄，幸福掌握在自己手中。赵正平和女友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只要心中有爱，勇敢去追求，年龄、距离都不是问题。让我们一起期待他们的美好未来，祝愿他们的爱情永远甜蜜如初。